大家好，我是世界健身教育训练官明毅教官。这一集啊，我们来讲就是比较多在女性训练比较注意的，就是想要让腰看起来更细啊。好，那但是很多女性的健身朋友啊，他们都会知道说，教练，我小腿啊不要练太粗啊，所以大家都会知道小腿尽量少练，这个时候呢小腿就不会那么粗了。但是就逻辑上就没有转过来，这个时候我们练腰，腰也是肌肉啊，这结果你要练它才会让它变瘦啊，这样就有点两个打到了。你想要哪边变细变瘦，那一边的训练量就要下降，然后呢增加其他部位的训练量，这样才会让它比率做调整。我们针对这个核心肌群的训练啊，通常就不再做有动态的，比如说像卷腹、三阳亭、侧屈这样有收缩动态的训练。我们做比较多的是像是这种棒式 hold 住，或是抗屈、抗旋转 hold 住的训练。这个时候呢，对腰部的肌肥大效果会比较少，它的稳定功能需求会变多，因为腰部主要是桥接上下动力传递的桥梁，所以呢，它的稳定性需求提高就可以了。这个时候呢，它就会看起来比较腰身。那刚才讲到核心之外的肌肉群的训练策略呢，我们就会把它摆在比较多的单关节训练，比如说深蹲的话，是不是它要透过核心去做背杠？这样其实核心腰也会变粗啦。但是今天你的目的是要腰稍微瘦一点、细一点的话，那我们就减少背杠负重这种动作，所以我们把复合式动作减少，变成是你可以练臀桥、四头肌伸展、股二头肌的后勾，类似像这样，来去做下肢的训练，都把它拆成单关节。同理，上肢也是一样上肢的部分你可以变成说比较多的胸飞鸟，然后肩侧举，然后二三头，然后 pull up， 类似这样的动作来去做上肢的训练。那这样的话，你的肌肉会变成说，有肌肥大，然后腰又可以比较被少去练到它。我提供一个课表，让各位可以自己去个别优化去做小调整啊，给各位一个大纲。礼拜一跟礼拜四练上肢啊，礼拜二跟礼拜五练下肢，然后三六日好好休息，或者是做低强度的心肺功能训练。那上肢我们做上肢推跟上肢拉，推就是你可以做哑铃推、杠铃推都可以，所以然后有推就去做一个反向拉，这样是上肢的推拉。然后做完之后呢，再去做正反飞鸟。所以说正反飞鸟是单关节的正反正飞鸟、胸飞鸟，然后反飞鸟做后三角肌这样。做完之后，我们去做核心，这个时候核心的训练我们要踩在做棒式做等长，去训练它稳定的能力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然后礼拜二呢，我们做下肢，第一个动作我们做腿推举，那腿推举这时候就不用背杠了，就针对下肢做训练，做完腿推举，然后腿推举做完做内收，然后跟腿外展，然后跟小腿。礼拜二呢，下肢结束之后呢，礼拜三休息，或者是做低强度的心肺功能训练。然后礼拜四呢，回到上肢，这个时候我们做的是垂直推跟垂直拉，也是所谓的肩推或者是滑轮下拉。好，这个时候做完这两个主要动作之后呢，来去做的是单关节的侧举，然后呢做完再做二头跟三头肌。礼拜五又回到下肢，下肢呢我们就下肢做臀桥，做完臀桥做腿后，腿后做完做腿前。然后最后再做个滚轮，滚轮就有点偏向是在动态之中最抵抗屈伸，就是开掉的意思啦。所以呢，在礼拜一是做静态 hold 住，啊，礼拜五这边做动态的 hold 住的意思。对核心来讲，都是在做等长。这个课表各位可以去参考一下，自己做一点小调整啊，基本上都符合全身发展的训练课表，不是说所有人照抄都有效，你要自己去优化调整。然后再来呢，刚才没有讲到要多少组数的，所以呢，这个变成说三到五组的范围，每个动作三到五组，自己去斟酌一下，可以恢复才有用。那基本上它要符合一个渐进式的概念就可以。假设我现在三组，慢慢变四组到五组，那这样慢慢增加就可以。到了五组要不要变第六组？基本上不用，到了五组之后你可以增加重量，让它不要超过太多组。OK， 类似是这个概念这样子。好，那最后我们稍微总结一下，那为什么不太需要做很多卷腹呢？因为基本上它本来就有肌肉在里面了，你只要有控制体脂肪、饮食有控制啊，有瘦下来，它每个人都看得到腹肌啦。
OK， 所以说就不用担心说你一定要去做肌肥大这样子，因为你腹肌肌肥大的话，看起来腰会比较粗啦，你就是做等长多一点，啊少去做有收缩的。如果还有任何问题，就是我们一样可以留言，那我们来讨论，然后也持续的帮我们做订阅跟追踪、分享、按赞这样。那我们就先到这里，好，拜拜。OK， 那我现在示范一下什么叫等长的训练，就是说我现在做棒式用抗力球，我把手撑住，然后呢像棒式一样撑起来 ，hold 住在这里不要动。我这样子，可能一次呢30到60秒这样的方式，是做等长的腹肌的稳定训练。然后呢，减少刚刚大家讲说有收缩，就是说像这样，好，让它做，要有我们的动作是有行程的，好，这个就可以稍微减少一点，然后增加比较多的，像刚才讲的静止的稳定型的训练，所以呢，它的稳定能力就还会在，然后可以减少它的静止大量。